很多花友都喜欢在家里养一盆仙人掌，最主要的原因就是真的很好养护，但看到有些人竟然把它给养开花了，就不禁感慨起来自家的。于是今天呢，花花就教大家几个能让仙人掌顺利开花的方法。阿德福蒂斯门茨说，起仙人掌，大家就会想起它那满身的刺，让人害怕靠近它，但其实它的内心却是非常柔软的。据说上帝当时看它太过柔软，容易受到伤害，所以才给它加了一层刺，像是一道保护层。所以把它养开心了，我们就能看到它开花哦。因为仙人掌是属于多肉科的植物，它体内还有大量的水分，所以我们在浇水上一定要注意，它是比较喜欢干燥一点的环境，所以我们要宁少勿多，冬季的时候就不要浇水了，因为本来水分蒸发的就慢，再给它浇水就只会造成积水烂根。阿德福蒂斯门茨，所以首先土壤我们要选择透气性特别好的，再就是换盆的时候可以在底部出水孔处放一块小瓦片，这样会更加有利于排水，但不要盖得太过严实，不然水连排都排不出去了。还有就是温度，冬季一定要放在温暖的室内养护，尽量不要低于10度，仙人掌可是极其不耐低温的。但夏季也要避免太阳的暴晒，阳光太强，可是会把叶片给灼伤的。也有一些仙人掌品种是不会开花的，不过我们可以把蟹爪兰给嫁接上去，这样不也就算是仙人掌开的花吗？阿德福蒂斯门茨，我们首先要选择健壮的叶片来做围签插针木，这样可以成活率可以大大提高，然后用消过毒的刀片把仙人掌的顶端割掉一段，然后画一道小口，把准备好的蟹爪兰叶片插进去，可以用牙进行固定，然后把它摆放在阴凉通风处，等待住伤口的合，期间不用浇水，更不能让伤口处接触到水，不然会导致感染而腐烂的。大约一个月左右，伤口就长好了，然后就可以进行浇水和正常养护了。在生长期间，肥水一定要到位，这样才能开花，一定要等盆土干了之后再浇，所以一周浇一次就够了。